汝等竟弃我华夏无人，我大秦猛将何在？这场上外邦诸神一概不留，给朕杀无赦。就在刚刚，面对人类阵营始皇帝的强势碾压，阿努比斯竟不顾大赛规定突然入场，虚佐侠男趁虚而入，竟一剑袭来。就在这危急时刻，一个少年手持魔刀千刃，带着冲天的杀气，竟将十全剑一击击碎。虚佐之男大惊失色，他就算双目失明，可以感受得到此人极度危险，就连身为死神的阿努比斯都下意识地倒退了数步。他本想一击击溃始皇帝，却不想这场上又生变故。这少年他到底是谁？而就在众人疑惑之时，看台上的哈迪斯却突然睁大双眼。不错，他认出了这少年的身份，此人正是杀神白起。众神听后无比的疑惑，这杀神白起怎么会是少年模样？原来白起当年功勋赫赫，大小七十余战未尝败绩，他戎马一生，共战敌军百余万，人称万人屠。可就是这样一位大将，终究逃不过将相失和，最终落了个含恨自刎。可即便如此，他仍然忠于大秦。由于其杀气太重，十殿阎罗直接将他放逐。可谁能想到，这个万人屠他竟一路杀到了西方冥界。不错，就算是死，也要为君上开疆拓土，一统天下。他所到之处，万魂俱灭，哈迪斯早已将他视为眼中钉。可谁想，他斩魂无数之后，竟获得神格，一缕魂魄重返人间，并且直接寄宿在一个卖牛杂的理发师身上。而这少年的命运也从此改变，短短数年，他在乌龟国大杀四方，成为了当世最强刺客。而从那一刻起，白起与这少年的身份大小号来回切换，而最终他回到了秦昭王的后代嬴政身边，护其周全。而此刻在竞技场上，面对这个杀神，阿努比斯竟下意识地掏出了自己的两大神器审判之秤和死神镰刀。而杀神阿奇毫不废话，手中魔刀千刃化为碎片锁死虚佐侠男，而他自己伺机开大，直接跳到阿努比斯面前。只见寒光一闪，阿奇的右手竟凭空出现一把剪刀，在电光火石间，他竟强行给阿努比斯输了个中分。这还没完，他竟顺势一把抢过阿努比斯的两大神器。你这镰刀我正好在峡谷使用，而这秤用来称牛杂似乎也不错。阿努比斯听后气急败坏，你竟敢在万人面前削我狗头！一时间他发了疯的猛捶地面，而下一秒却让人不寒而栗，场上凭空出现大量的木乃伊。而见场上众神的优势放大，这冥王哈迪斯竟也突然入场，来自冥界的各路魔物也顺势出现。众神之间或许存有矛盾，但此刻他们的目的却达到了惊人的一致。而随着战局的变换，始皇帝和阿奇竟显得孤立无援。而就在这时，一道威严的声音再度响起，汝等竟弃我华夏无人，我大秦猛将何在？华夏男儿速速醒来。只此一声，天地变色，守护始皇千年的华夏男儿重返人间。而此时的竞技场上，岛国八大妖王携木乃伊和冥界魔物占据左侧，而纵横等八剑灵携大秦士兵立于右侧。而对于下一期的终局之战，你们要记得，就算不吃饭也一定来看。